你相信世界上有龙的存在吗？这个小男孩就跟龙在一起生活了多年。故事开头，一家三口开车行驶在公路上，路边突然窜出来一只野鹿，开车的爸爸反应不及，直接翻车了，夫妻不幸遇难，只有坐在后排的彼得存活了下来。他爬出汽车，捡起地上的华特，迷茫地看着冒着黑烟的汽车。也许他太小，还不明白父母已经离自己而去。正在这时，一群狼慢慢靠近过来，彼得惊慌失措地往丛林里跑，但是他太小了，怎么可能跑得过4条腿的狼呢？他被包围了，眼看要被当作饿狼的晚餐吃掉。丛林里传出来一声巨响，狼群四散而逃。彼得回头发现是一条巨大的绿龙，这是一条跟家族走散的龙，一人一龙好奇地互相打量。也许龙太孤独了。看到同样是一个人的彼得，绿龙伸出巨大的手掌让彼得坐了上去。